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达富驾驶学院。我们将为您提供一系列的短片，希望能帮助您了解并熟悉车辆速度控制的相关功能。熟悉这些功能，不仅有利于环保与节能，也有利于驾驶者。因为熟悉车辆，就能轻松驾驭，才会有安全驾驶。我们来看看 MX 的引擎刹车功能。MX 引擎刹车是一种减压刹车，利用转速表上蓝色的高转速区域，提供了最高效的引擎刹车性能。简单的说，是利用引擎的阻力来牵制卡车的行驶速度，而不是耗费刹车皮的宝贵寿命。当使用右手方的控制杆启动后，引擎刹车利用气缸冲程来制动引擎。当活塞接近气缸压缩冲程的上顶点时，打开排气阀，释放高压空气，卸除引擎动力，并关闭了取代传统碟阀的涡轮进气道来限制进气，进而减慢卡车的行驶速度。请记住，使用 MX 引擎刹车有利于保持刹车组件的正常工作温度与状态，保护刹车皮，避免不必要的磨损与撕裂。使用引擎刹车也有助于培养更安全平稳的驾驶风格，因减少了过于激烈的刹车操作，从而减少了紧急刹车辅助系统的启动。紧急刹车辅助系统的目的是在紧急刹车状况下补偿驾驶的反应迟延。例如，当需要急刹时，驾驶人高速踩下刹车踏板，以触发紧急刹车辅助系统。它提供了比平顺的标准刹车更高的制动力，同时 EBS 也会介入，来平衡所有车轴的负载。这虽然是一个伟大的安全功能，不过启动紧急刹车辅助也同时有刹车皮耗损与撕裂的不利影响。我们来看看 MX 引擎刹车的实际操作。根据不同的气候和路况，有4种选择：关闭1、2、3段。使用右手方的控制杆，可以简单的启用1、2或3段。预设位置是关闭。第一段作用在气缸1、2和3，使用了 40% 的 MX 引擎刹车性能。第二段6个气缸同时作用，发挥了 70% 的 MX 引擎刹车性能。第三段除了启用 100% 的 MX 引擎刹车性能外，还同时关闭涡轮进气道。变速箱将自动降档，维持高转速，让 MX 引擎刹车保持在最大制动力的2100转。如果必要的话，你可以将引擎刹车控制杆向下一次拨到底，以保持最大的制动力，提早减速。但是，引擎刹车并不会因为过快的拨动控制杆而贸然降档。最后请注意，使用引擎刹车的时候会停止燃油的注入，因此它不仅可以避免刹车组件的耗损，还能省油，真是一个双赢的功能。希望这个短片对您有帮助。想了解更多，请关注达富商用车的达富驾驶学院系列，或接洽各地营业处。感谢观赏。